大家好，我是阿潮。冬季是感冒咳嗽高发的季节，天气越来越冷了，这几天零下4度，很多朋友这个时候就容易感冒咳嗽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化痰止咳的食疗方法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准备300克的金桔，加入一些食盐和一些面粉，再倒入1碗温开水，用左手搓掉表面的果蜡，因为面粉有吸附能力，可以吸附表面一些杂质和细菌。我们可以用手多抓洗几遍，再换几次水，直到水变得清澈就可以了。然后用手掰掉金桔的果蒂，再用刀地半切开，分成2半，然后拿一个筷子或者是牙签，把里面的籽去掉。去掉之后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个胡柚或者是柠檬，将它切成厚一点的片，换成胡柚口感会更好。胡柚切好了，我们把中间里面的籽去掉，那样口感会更好。一般我们都是切2-3片就可以了。后再对半切开，我们一般胡柚大，把它切成4小片，然后装碗备用。然后开火起锅，锅里放入1勺温开水，再倒入100克冰糖，用大火将冰糖炒至融化，把金桔倒下来，继续开中小火将它煮开。煮开后扣上盖子，蒸它20分钟左右。时间到了，接下来我们用勺子轻轻地翻动，一直开中小火慢慢熬，熬至水分慢慢的蒸发，金桔变成这样的透明色，汤汁变得慢慢的粘稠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把切好的胡柚片放下去，将胡柚汁炒出来，加了胡柚味道会更好，而且更容易保存。最后倒入一些野蜂蜜，蜂蜜可以治疗一些肺病，有非常高的营养价值，促进消化吸收。再煮1到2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子看着是不是非常的诱人？吃起来也特别的软糯鲜香。接下来我们把它倒在一个密封的保鲜盒里面，冷却后我们把它放冰箱冷藏保存。这样做的金桔膏对治疗感冒咳嗽非常有效，吃起来也非常的健康放心，没有任何的添加防腐剂。喜欢的朋友赶紧收藏起来吧，每次食用的时候可以放个3到4颗，吃起来也非常的方便，可以一次多做一点，放在冰箱里面冰汤备用，用开水冲泡，食疗的效果会更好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，我每天都会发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